你是最好的，听见了吗？就笑一个吧，鼓励的话常对自己讲，沮丧时候和我一起唱，深呼吸一二三四，先放松一下，一步一步像 baby 慢慢爬，分分秒秒投入的像傻瓜，就会看见辛苦的代价。接下来五六七八，要多稳多强大，不要害怕，就当锻炼心脏。若很受伤，让我抱一下，我会陪。